你宁愿相信微博上面的八卦留言，你也不相信我说的话是吗？我们分手吧。听到了吗？我提的。思辰啊，思辰，思辰，作为你最好的哥们儿，接你的私人公关出这种事儿，你居然不通知我，他是谁？什么谁？你火了。我火了？你今天还没看微博吧？虽然角度差了点，灯光有点差，但鉴于男主角是我，这张照片我给90分。哎呦，你还谦虚了10分呢。这个女的是减分项，所以呢，她是谁？记者乱写的一个人。随便写都泳池基吻了，这能随便写啊？你还有事吗？不知道到底谁拍的。唉。喂，子刚。顾西西，你找个时间来我家一趟，把你放在我这的东西都收拾走。不是子刚，喂，怎么了？小刚好像是要跟我分手。他为什么要跟你分手？不会是因为看到热搜了吧？不行，我得去找他一趟，我想跟他说清楚这个事。你现在去公关去车热搜，不就等于我们自己承认了吗 ？Marry me， 一个浪漫的婚纱品牌，就当做给我们做一次免费的宣传，不好吗？去喝杯咖啡。不是，你心真大。子刚，你在哪儿？我在开会，晚上再说。来，啊，你多吃一点，这段时间你都瘦了。还不是都怪你不陪我。好好好，我会好好补偿你的啊。赵泽刚，我说你怎么突然跟习一提分手？原来早就找好下家了是吧？子刚，这个女生是谁？朋友，朋友？朋友需要你亲手喂他吃饭吗？顾西西，现在该我问问你，那个网上的热搜是怎么回事？还有那些照片。赵泽刚，你别胡说八道。我本来是要过来跟你解释，但现在看来好像没有这个必要了。我早就知道你是个拜金的人。你宁愿相信微博上面的八卦留言，你也不相信我说的话是吗？我们分手吧。听到了吗？我提的。臭渣男！小雅，我们走。别生气了，晚上我们去 Sock 酒吧不醉不归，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嘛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别理他们了，前女友。不是，他分手该不会是跟你拍的那张照片吧？ Sock 酒吧知道吗？我的主场。晚上去哪儿？